天教你们做一杯喜茶同款的马蹄爆珠椰青水，有手就行。先取500毫升出品杯，倒入60克马蹄爆珠珠备用。再取雪克杯，倒入200毫升椰青水，加入15克冰糖浆，冰块煮至500刻度线，雪克均匀，倒入出品杯，拿2片柠檬叶拍起，放入出品杯中即可。